今天这台2018年的 Toyota RAV4 哈，那个电动尾门油压撑杆有异音故障，它的开门抬升只能开到一半，哈，明显它的油压撑杆的那个抬升的力道不足，今天要来进行更换。现在这台 Toyota RAV4 经过那个师傅安装这个油压顶杆啊，安装完成。现在来看看这个安装完的效果。安装完油压尾门的那个电动尾门的顶杆没有异音，啊，然后开启也可以角度达到最开。如果你的电尾门有什么问题，有异音或故障，欢迎私讯我年份车型，我再与你报价，谢谢。